头一直以来都被视为一种自然疗效卓越的食材，对于治疗咳嗽等呼吸道问题具有重要作用。其所含的丰富抗菌和抗病毒成分，被广泛认为可以帮助抵抗咳嗽引起的感染，进而减轻症状。蒜头的疗效主要源自其中的活性成分，其中包括含硫化合物、芳香族化合物和生物碱等物质。这些成分赋予了蒜头抗菌、抗病毒、抗发炎等多种作用，使其成为一种理想的天然药物。首先，蒜头的抗菌和抗病毒作用可以帮助身体抵抗咳嗽引起的病原体，从而减轻疾病的严重程度。研究表明，蒜头中的硫化合物具有强大的抗菌能力，可以对抗多种细菌和病毒，包括引起咳嗽的病原体。其次，蒜头也具有抗发炎的作用，可以帮助减轻咳嗽引起的炎症反应，从而减少喉咙不适和咳嗽的频率。炎症是身体对抗感染的自然反应，但过度的炎症反应可能会加重症状，而蒜头的抗发炎作用可以帮助调节这一过程。除了直接食用生蒜头外，将蒜头加入食物中烹饪也是一种常见的方式。蒜头可以作为调味料使用，不仅可以增添菜肴的风味，还可以在烹饪过程中释放出其有效成分，增强食物的健康功效。总的来说，蒜头因其抗菌、抗病毒和抗发炎作用，被广泛认为对咳嗽具有疗效。无论是直接食用生蒜头，还是将其加入食物中烹饪，都可以享受到其健康益处。然而，需要注意的是，蒜头的疗效可能因个人差异而有所不同，并且可能不适用于所有人。此外，蒜头在大量食用时可能会导致消化不良或口臭等副作用，因此建议适量食用。导致咳嗽的原因有很多种，如呼吸道感染、过敏、哮喘、肺病、吸烟、药物副作用、空气污染、心理因素等等引起的问题。所以我们都需要得在日积月累的平时生活中，全方位来呵护我们的身体健康。在追求健康的道路上，除了寻找解决问题的方法外，调整饮食和心态也是很重要的。当我们生病时，可以反思自己在饮食和生活方面的不足，并努力改善。当身体发烧感冒时，我们需要给予自己足够的时间和信心来康复。自然规律是我们身体自带的免疫系统，这意味着康复可能需要一段时间，而不是急于求成、过度依赖药物。通常情况下，大多数感冒在1周左右会有所好转。古人常说，药补不如食补，食补不如神补，强调饮食对于养生的重要性。食物中的营养成分可以更有效地滋补身体，提高抗病毒能力，防止病毒入侵体内。除了饮食，古人更注重培养心灵和精神层面的修养，通过冥想、静坐、养神等方法，保持内心的宁静和平衡，可以获得更深层次的养生效果。提升免疫力是预防感冒的关键，而如何提升免疫力则是重要的手段。我们可以积极参加体育运动、步行，走进大自然，欣赏美丽的风景，放松心情。古人讲究动姿健身，生活在于情里。在安神方面，学习乐器、打坐、书画琴棋等，用心在食疗、神疗上下功夫。这2个关键点能保健身体，保障免疫力。抛开百病缠身的困扰，我们都不能忽视了上天赋予给人类更多的疗愈身心的天然力量，以及各种症状预防的潜在性。大家可以查看本频道中的播放列表栏目 Playlists， 或者点开以下文字区的链接了解更多。将古人养生之道融入在现实生活中，最佳的心态应对外界的压力和挑战，从而减少焦虑和困扰。乐观的心态有助于良好的气血运行，健康的精神状态是拥有健康身体的基石。祝愿大家活出健康自然美，